日本玫瑰花车游行支持者协会，在该协会的玫瑰花车游行的众筹网站表达对4月3日在台湾花莲地震中所有受灾民众表示最深切的慰问，我们真诚的祈祷每个人的安全和早日康复。京都局高中铜管乐队第三次参加玫瑰花车游行的众筹，第一个目标3000万日元，3月13日已经达成，4月3日也实现了第二个目标，众筹5000万日元。我们在前几天举行的例行音乐会上也介绍了这项活动，并再次感谢许多人的鼓励和支持，一起来向实现下一个目标1亿日元迈进。为了能实现吹奏乐部从117期到123期，约200名会员都能参加玫瑰花车游行，我们将继续挑战至4月26日周五晚上11点，希望能完成1亿日元的最终目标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慷慨支持，这是一个非常崇高的目标，但我们无论如何都希望能够实现它，以便将京都局高中铜管乐队的美妙音乐和微笑传递给世界。您的支持和讯息传播将是他们的巨大力量来源，我们感谢您持续的支持与鼓励。